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2月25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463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569天。前线总共发生了130次战斗，其中26次发生在波克罗夫斯克方向。哈尔科夫前线，昨天乌军在沃夫昌斯克向前推进，取得了明显进展，重新控制了多个定据点，其中最引人关注的是乌军成功收复了位于沃夫昌斯克以西的利普奇，在进攻过程中击溃了俄军一个营。波克罗夫斯克前线，俄军继续向波克罗夫斯克北部罗登斯克、格里申推进，激烈的战斗还在进行中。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前线，奥列克桑德里夫卡方向，昨天乌军开展积极的反攻行动，主要目标是阻止入侵者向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地区推进。同一条轴线上稍微偏北，乌军在瓦尔瓦里夫卡附近推进，并取得不错的战果。当地时间周一，乌军总司令谢尔斯基上将在接受采访时表示自1月底至今，乌克兰军队已经夺回南部前线约400平方公里的乌克兰领土，其中包括8个定居点。乌军近期在南线一系列反攻行动并不是战略反攻，甚至连战役级都说不上，仅仅是战术性行动，但其进展之快，与俄罗斯军队过去2年半以来在前线代价高昂而缓慢的进攻行动形成了鲜明的对比。乌军在南线反攻的进展从2000平米到3000平米，再到4000平方公里而且现在还看不到要停下来的迹象。另一方面，俄军近期的进攻能力却显著降低。克里姆林宫和俄军总参谋部反复宣称已解放库皮扬斯克，但大量视频证据，包括泽连斯基亲临前线，都表明这座战略重镇依然被乌军控制，至少是没有被俄军控制。乌军近期的反攻与俄军陷入混乱有关，包括被禁用星链以及克里姆林宫封禁电报频道。泽连斯基承认乌军利用了俄军的卫星通讯漏洞，取得了在前线的战术优势，这凸显了信息和通讯安全在现代战争中的重要性。但事情远非如此简单，南线俄军已经在过去长达2年半的进攻中几乎耗尽了力量，进攻势头持续削弱。电报频道和俄罗斯著名宣传员索洛维耶夫等人也承认，俄罗斯在扎波罗热地区进攻潜力已经耗尽。换种说法就是在通讯指挥系统陷入混乱甚至瘫痪同时，俄军在扎波罗热地区的进攻力量已耗尽，却尚未来得及转入防守状态，而乌军则及时抓住了这个有利时机，因此才在短时间内获得了巨大的进展。这个乌克兰总参谋部证实对俄军指挥所、弹药库、后勤仓库以及一处维修基地实施了打击，其中包括使用了美军的陆军战术导弹。位于顿涅茨克地区新彼得罗夫基夫卡附近的俄军第5集团军辅助指挥所被击中，在瓦西里夫卡、普利亚佐夫斯克和亚历山大德里夫卡附近的仓库，以及亚基米夫卡附近的一处维修基地也遭到了乌军的打击。在乌达奇内和波克罗夫斯克附近，指挥设施同样遭到乌军的袭击。卫星图像证实在卢甘斯克一处油库正在燃烧，该油库近日遭乌军无人系统部队第1中心飞手袭击。图像显示，袭击发生后，该设施燃起了大火。乌军2架 AN-196叫柳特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的一家兵工厂。乌克兰无人机袭击的是俄罗斯叫比尔姆边疆区古巴哈市的一家生产火药的化工厂。当地媒体提及发生了6次爆炸，随后燃起大火。比尔姆的国防企业进行了人员疏散，整个地区的移动互联网出现中断，也就是被乌军可炸得不轻呐。实际上这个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乌军在俄罗斯还搞了一把大的。22日晚间，俄罗斯官方终于承认，此前被乌军袭击的沃特金斯克导弹工厂核心车间全毁，导弹生产彻底停摆。这个
前几天啊，这个乌军啊公布了这个消息，对吧？那个卫星照片可以看到那个工厂顶上被打了一个大洞，但是俄罗斯方面不承认。那不好意思啊，这2天啊，俄罗斯也被迫承认这个导弹工厂已经彻底停摆。要知道啊，这可是俄洲际导弹的心脏工厂，生产亚尔斯布拉瓦这些压箱底的这个杀器啊，现在已经被干废掉，等于直接断了俄军的弹药命脉。此前2月21日夜里，乌军动用国产的 FP5 火烈鸟巡航导弹奔袭1400多公里，命中该厂，单厂燃起大火。一开始俄方嘴硬称拦截大部分导弹，但第2天俄国防部就松口承认核心车间严重损毁，至少3到6个月才能恢复。与此同时，乌克兰方面又放了一个大招，再三强调跟乌军已经在扎波罗热方向重新控制超过300平方公里土地，收复多个村镇，成为乌军自2023年夏季反攻以来在南线取得最大规模战果。也就是说啊，乌军短时间里面连打2个漂亮战，说明乌军啊，第一个远程打击能力彻底的被激活。以前乌军只能靠西方给的海马斯无人机打前线的目标，现在国产的火烈鸟导弹射程能达到3000公里，而且是低空突防，再搭配无人机蜂群当诱饵，骗俄军防空系统开机，然后导弹趁虚而入，精准度能达到14米。第二个跟普京啊分心也有关系，俄罗斯现在是顾头顾不了尾，不仅在前线被乌军拖住，那么他的这个后方啊，也就是他的盟友伊朗，现在又被特朗普死死的咬住。美军在中东部署了双航母战斗群，被逼之下，俄乌前线还没有彻底摆平的情况下，俄军还得抽调人力应付中东局势，一个不留神就给乌军做了控制。在这个鼓舞之下啊，所以泽连斯基最近啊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一再声明，反复强调乌克兰没有输。这是战场的情况啊，我们再看看外交以及国际援助。泽连斯基总统与新任荷兰首相罗布耶腾进行了首次通话，双方讨论了乌克兰迫切需求，包括防空导弹和电力设备，以及为公正和平进行的谈判和安全保障重要性。两国领导人同意尽快会面，也就是荷兰啊还继续援助乌克兰。根据这个乌克兰媒体的报道啊，乌军将很快接收2架新的幻影2000战斗机，这是法国啊援助的。根据联合早报报道啊，2月24号是俄罗斯全面入侵乌克兰4周年纪念日，英国在这一天宣布一系列对乌克兰的军事、人道、重建的援助，这个清单还不短啊。英国的前首相约翰逊说啊，他说啊，上一周泽连斯基总统在他的 iPad 上向我展示了战场实时更新情况，乌克兰造成的伤亡中 80% 是由无人机造成的，就是给俄军啊造成的伤亡 80% 靠无人机。说世界变了，国防变了，战争变了，我们必须适应。这就是英国退休老干部约翰逊呢发的这个推特。拉脱维亚宣布援助乌克兰一个火电厂，拉脱维亚把一座拆除的火力发电厂移交给乌克兰，这是拉脱维亚外交部部长布拉热宣布的啊。我们刚刚提供了一揽子能源支持，并且正在准备另一揽子支持，其中包括将一座已退役的在拉脱维亚不再需要的热电厂搬迁到乌克兰。泽连斯基啊，在这个议院联盟会议上啊，宣布，他说乌克兰前2天收到了一批重要的防空导弹，包括用于爱国者系统的 PAC-2 和 PAC-3 导弹。他感谢欧洲领导人的支持。英国扩大对俄制裁名单。2月24号，根据英国政府网站公布的官方文件，英国当局决定将对俄罗斯制裁名单新增297项制裁对象，涉及240家法人实体、7名自然人以及50艘船舶。公开数据显示，英国政府正持续加大对俄罗斯的经济压力。就在这个欧盟啊对俄罗斯第20轮制裁未能通过，这个里面就是匈牙利反对，结果英国啊独自对吧加大对俄罗斯的制裁。当然了，还有这个澳大利亚宣布对与俄罗斯相关的个人、实体以及影子船队实施了第180项新制裁，这是自2022年2月以来规模最大的制裁方案。这些措施针对金融、银行、军工、石油、天然气、运输和科技行业，并将石油价格上限降至每桶 44.1 美元。针对这个匈牙利人啊阻挠
恼第20轮制裁。这个波兰的外交部长希科尔斯基表示，他对匈牙利在乌克兰抗击俄罗斯入侵之际所持的立场感到震惊。他指出，布达佩斯在20世纪也曾2次遭到入侵，他一直期望匈牙利能对乌克兰表现出更多的团结，而不是因政府宣传而煽动的敌对情绪。这个作为欧盟的反骨仔，匈牙利啊，那确实这一次彻底的翻脸了。以往啊，每次投票之前，鄂尔班都会唱反调，但是到了关键时候投票的时候，他还是投下了这个有利于乌克兰的一票。但是这一次啊，他是彻底的撕破脸了。2月24号是乌克兰反抗俄罗斯侵略的正好4周年纪念日，那么欧洲各国领导人啊都到了基辅去庆祝。冯德兰、科斯塔、斯塔布等欧洲领导已到达基辅参加特别军事行动4周年纪念。克罗地亚、爱沙尼亚、拉脱维亚、冰岛、芬兰、丹麦、瑞典和挪威也将参加。欧盟的领导人在基辅麦丹广场向逝去的乌克兰英雄们致敬。泽连斯基夫妇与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兰、欧洲理事会主席科斯塔、芬兰总统斯图布、丹麦首相弗雷泽里克森以及瑞典首相克里斯特松一同出席纪念活动。这个北约秘书长吕特在俄罗斯全面入侵乌克兰4周年之际发表讲话，表示北约自冲突伊始就支持乌克兰，并将继续这样做。他说俄罗斯并未能在战场上实现其野心，乌克兰人民理应获得公正持久的和平，他们的安全就是我们的安全。吕特说也就是在这个4周年纪念日，各国领导人、各个组织纷纷表态继续支持乌克兰打到底。法国总统马克龙更是直言说，军事、战略、经济全面受挫，俄罗斯面临3重失败。这个跟咱们几年前说的一样俄罗斯那是全方位失败。马克龙说了军事上、战略上、经济上全面失败。在俄乌冲突进入第4年之际，法国总统马克龙24日表示，俄罗斯总统普京对乌克兰发动战争，使俄罗斯在军事、战略和经济层面遭遇3重失败。法新社报道马克龙指出，俄罗斯为这场战争付出了沉重的军事代价，累计伤亡人数已超过120万，是2战结束以来俄罗斯伤亡最为惨重的一次武装冲突。马克龙还表示，俄乌冲突不仅未能削弱欧洲，反而推动北约进一步扩张，加强了欧洲内部的团结。他认为，俄罗斯原本意在削弱北约和欧洲一体化进程，但现实结果恰恰相反，暴露出旧式帝国主义的脆弱性。马克龙承诺，法国将继续支持乌克兰，并对俄罗斯实施更多的制裁措施。马克龙强调，俄罗斯民众终有一天会意识到，这场战争以他们的名义犯下的行为后果严重，相关借口站不住脚。同时，冲突也给俄罗斯自身带来了深远且毁灭性的影响。谈及乌克兰方面，马克龙表示，乌克兰在抵御侵略的过程中经历了巨大的苦难，4年来无数生命被夺走，暴力、性侵、酷刑、战争罪行和恐怖行径不断发生，但乌克兰始终坚守阵地，顽强抵抗。马克龙说欧洲必须向乌克兰提供更多支持，既帮助其坚持下去，也让俄罗斯认识到时间并不站在其一边。那些以为我们已经疲惫不堪，会选择退缩的人，判断是错误的。这就是马克龙对俄罗斯的这个宣言就是要打到底，时间站在乌克兰这边。或许是英国、法国、德国这种坚定的态度支持乌克兰反抗俄罗斯侵略，这个招致俄罗斯的记恨。所以俄罗斯现在开始释放谣言什么谣言呢？2月24号，俄罗斯对外情报局发布消息称，根据其掌握的情报，英国和法国认为，如果乌克兰拥有核武器，哪怕只是所谓的脏弹，也能在冲突收尾阶段为乌克兰争取更有利的谈判条件。俄方还表示，德国已拒绝参与这一危险计划。目前掌握的信息显示，英法正准备向乌克兰提供相关武器及运载系统的可能性，包括秘密移交欧洲在核武器领域的部分技术、设备和组件。其中一个被讨论的方案涉及使用法国的潜射弹道导弹配备的小型核弹头。俄罗斯对外情报局强调，向乌克兰提供核武器的设想极其危险，并指责英法
脱离现实。这个传言啊，实际上由俄罗斯的这个情报局发布的，恰恰反映俄罗斯啊现在已经高度紧张，叫杯弓蛇影，极度虚弱啊。俄罗斯安全委员会副主席梅德韦杰夫说啊，如果他们的核技术被转移到基辅，说的就是英国和法国啊，俄罗斯将不得不对乌克兰以及英国和法国使用核武器。就俄罗斯这样的一个流氓国家，如果不灭掉啊，它永远是人类社会的一个毒瘤。这个乌克兰的总统办公室主任布达诺夫啊，他在一个论坛上说啊，他说如果不追究俄罗斯的责任，和平只不过是新战争前的短暂暂停。乌克兰军事情报局局长布达诺夫表示，如果我们即将面临一个各方必须做出最终决定的时刻，是继续这场战争还是走向和平。他认为克里姆林宫发动这场战争是为了恢复帝国的影响力，而一个独立的乌克兰是其前进道路上的绊脚石。因此任何协议不仅要制止战斗，还要防止新的侵略行为。在记者追问啊，这个布达诺夫说泽连斯基和普京何时会晤时，这个乌克兰总统办公厅主任布达诺夫表示，只有当乌克兰能够宣布战争结束时，政治进程才会取得进展。对俄罗斯来说，领土问题比在乌克兰举行选举更重要。乌克兰谈判小组组长表示，有两种可能，要么我们走到战争结束，要么走不到，这将意味着战争的继续。这是乌克兰通讯社报道的啊。也就是说啊，前一阵子不是俄罗斯媒体宣传吗，说乌克兰的谈判小组已经分成两派，这个布达诺夫是投降派嘛，要接受美国人的这个领土和平的协议啊。但是我就觉得这不靠谱啊，因为布达诺夫他敢冒梅德韦杰夫的吧这个恐吓，梅德韦杰夫说了，谁要敢炸克里米亚大桥，就把这个哪个国家从地球上抹掉。结果这个布达诺夫啊偏不信这个邪，不就把克里米亚大桥炸了吗？就这么一个人，你指望他投降什么领土和平，怎么可能呢？所以你看啊，人家的主张是还要追究俄罗斯的责任，如果不追究他责任，那现在所有的和平协议都是暂时，对吧？暂停了，下一场大战不远了。所以俄罗斯的宣传部门啊，在这个乌克兰挑拨离间，看样子也没得逞。我们再看看啊，这个普京啊，他在发动这个侵略战争4周年的时候讲了些什么？2026年2月24号，俄乌冲突进入第5个年头之际，俄罗斯总统普京于2月23日祖国保卫者日发表全国视频讲话，对100万俄军下达最新指示。普京明确表示，俄罗斯正在实现特别军事行动的预定目标，已经实现了4年了啊，还在实现，并将根据国际局势发展和战场经验，继续大规模加强各军兵种力量。更引人注目的是，他首次将发展3位一体的核力量提升为俄方绝对优先事项，强调核力量是俄罗斯的安全保障，能够有效保持战略威慑和世界力量平衡。这一讲话恰逢俄乌冲突爆发4周年，却未选在冲突纪念日当天，而是沿袭传统，在前一天的祖国保卫者日发表。克里姆林宫显然希望将当前冲突融入保卫祖国的历史叙事框架中。普京在讲话中说啊，俄罗斯将从质量上提升武装力量和各军种的潜力，增强其战备水平、机动性以及在任何条件下作战的能力，并将进一步加快研发先进武器系统的步伐，确保武器装备掌握在可靠的人手中。普京讲话最大亮点是对核力量的定调，3位一体的核力量，陆基洲际导弹、海基潜射导弹、空基战略轰炸机被视为核大国地位的压舱石。普京强调发展这一力量仍是俄方绝对优先事项，这是近年来首次以如此强烈的措辞定性，也就是普京手上的核按钮又盘出包浆了。一旦盘核按钮，实际上说明他在常规力量上已经无能为力，只能在什么核打击上面保持一定的威慑力。从长期看在冲突步入第5年的关键节点，普京此举释放出俄罗斯已做好打持久战准备的强烈信号。讲话中，普京表示，俄罗斯将基于冲突中获得的战斗经验继续加强军队，这既是对过去4年这种舰壕战、无人机对攻和漫长补给线经验的总结，也表明克里姆林宫不惜动用一切手段确保战略诉求，拿下乌东4地，并将乌克兰纳入自身的势力范围。然而，这种将核威慑推向绝对优先高度的姿态，在展现强硬的同时，
实际上暴露了俄罗斯在常规战争泥潭中难以自拔的疲态，也就是常规战争它解决不了了，没有任何办法，没有任何优势，而乌克兰没有核武器，所以呢，它只能在核武器这块下点功夫。一方面要跟美国形成一个平衡，所以说普京提到的力量平衡更像是一种防御性的维持。经过4年无休止的消耗战，俄罗斯最初那种大国推土机式的战略自信已经被严重磨损，杀鸡沿用宰牛刀，也就是打个乌克兰，你还提核武器干什么呢？犯得着吗？现在恰恰就犯得着，那就说明他力不从心啊。大家还记得这个普京刚发动侵略战争的时候那种豪迈吗？但是我记得他说让绍伊古和格拉西莫夫这个所有的战术核武器都要这个打开保险，也就是这个核武器要上膛，随时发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普京还说警告西方，如果西方干预他对乌克兰的入侵，后果将比历史上任何时候都要严重，严厉警告西方。结果呢，一次又一次的自己打脸。大家还记得吧？最开始的时候，西方国家援助乌克兰大炮都不行。我记得是美国刚开始援助了什么 M777 吧，那个卡车拖着跑的那个炮弹，那个大炮，榴弹炮。后来欧洲国家开始援助自行火炮，对吧？丹麦、瑞典、法国的凯撒大炮，大家还记得吧？慢慢才来。后来这个乌克兰扛不住了，说要反攻，反攻拿什么反攻拿人冲法国第一个给了一个什么轻型坦克，就为这个，对吧？然后欧洲这些国家一哄而上，什么挑战者什么豹式什么埃布拉姆斯就都来了。刚开始泽连斯基哭死哭活的要这个导弹能打得远一点的，所以美国提供的海马斯他搞了个阉割版的，最远只能打90公里。这个海马斯实际上是可以发射那个陆军战术导弹，那个能打300公里的，他把它不给。那个普京再一次色厉内荏，说如果给这个超过300公里的，那就世界大战，就视同你这国家下场了。也就是狠话的说完了现在是结果是什么？不仅是坦克、大炮、装甲车、飞机、无人机都给变了，远程武器，对吧？那个叫什么风暴阴影、斯卡普、反辐射导弹。乌克兰人自己生产的导弹，你说这个普京的脸是不是被打肿了？人家就给了，你怎么着？所以说普京的战略自信已经被严重消耗掉了。当一个军事大国开始频繁祭出核武器这枚最后的筹码的时候，往往意味着他手上已经没有别的筹码了，也就是说明他在常规战场上制胜手段已经捉襟见肘，他没有办法了。俄乌冲突让俄罗斯战略自信遭受重创，海外势力范围面临系统性崩塌。从亚美尼亚到叙利亚，再到委内瑞拉和伊朗，这些曾经仰仗莫斯科的盟友正一个个遭遇或正在遭遇生死存亡的危机。俄罗斯全球影响力正从主动扩张转向被动防御。经济层面，曾经作为欧洲头号能源供应者的俄罗斯，如今已被迫切断与西方的绝大部分经济联系，转向东方和南方市场。固然让俄罗斯免于全面崩溃，但也使其在贸易谈判中失去了往日的议价权。长期制裁高压下，俄罗斯的产业链正变得越来越脆弱。克里姆林宫将核力量设为绝对优先事项时，经济产业领域的优先度自然被顺位后延。这种长期隐形损失恐怕比战场上直接损耗更加难以修复。普京强硬表态的背后，反映出克里姆林宫目前缺乏更好的战略选项，在常规手段无法速胜，外交空间被极限压缩的背景下，除了继续加码核威慑和军事化转型，俄罗斯也别无他法。俄罗斯侵略乌克兰这4周年的时候，普京居然提出了一个核武器优先，恰恰说明俄罗斯已经穷途末路。这个经济学人发表一篇文章，这文章还挺长的，我们就简单介绍一下他这文章标题就叫俄罗斯经济已进入死亡地带，作者是叫亚历山德拉·普罗科彭科，他是卡内基俄罗斯欧亚中心的研究员。随着对乌克兰战争进入第5个年头，支撑这场战争的俄罗斯经济已发生转变，而且在没有另一场危机的情况下，这种转变将难以甚至可能无法逆转。西方人一直在等待俄罗斯经济崩溃，但不会的，然而也并不会复苏。俄罗斯经济已进入登山者所说的死亡地带，海拔8000米以上的高度，在那里人体消耗自身的速度
速，快如修复的速度。俄罗斯经济陷入一种可以称之为负均衡的状态，一边维持运转，一边稳步摧毁自身未来的生产能力，也就是吞噬自己。出口收入在下降，而经济疲弱意味着预算缺口无法通过增加税收来弥补。2025年经济仅增长 1%， 今年的预测更为糟糕。过去4年，俄罗斯经济分裂为2个截然不同的代谢系统。第一个包括军工及其相关产业，这是获得优先血液供给的重要器官。这些部门在招聘和投资优先获得劳动力、资本和进口资源。第二个系统则是涵盖其他一切私营企业、小企业、消费行业，这些像四肢一样的被留在寒冷之中。这种新结构最危险特征在于燃料。俄罗斯经济如今依赖军事租金运转，通过预算转移支付给国防企业，进而创造工资和经济活动。从功能上看，这些类似于2000年代的石油暴利，但两者差异在于，石油租金来自体系外部，是外国人为可交易资产支付的收入，这些资金在经济中循环，产生真正的乘数效应。军事租金则是内部再分配，用于生产毁灭性资产，也就是你生产越多，你在乌克兰战场上炸掉的越多，它不能产生经济效益啊，它是消耗型的。这个经济体正在消耗自身肌肉组织以获得能量，这不是货币或财政政策可以修复的周期性衰退，衰退像疲劳，休息后可以恢复。俄罗斯目前状况更像是高原反应，停留时间越长，情况越恶化，无论休息多少都无济于事。他这个分析文章很长啊，咱们就介绍这么多。也就是俄罗斯目前它已经不是什么经济疲劳，你通过休息可以恢复，它现在是高原反应啊，在高原上待时间越长，情况越恶化。这不就是我天天说的吗？这个仗打的时间越长，俄罗斯到时候碎的就更稀碎呀，是不是这个逻辑啊？你这样耗的时间越长，俄罗斯一定是碎的更厉害。本来是4分5裂，你再拖2年就分成20个小俄罗斯，你再拖几年40个小俄罗斯都有可能。但是遗憾的是普京能够扣动扳机，能够发动战争，但是他没有能力停下战争。一停下战争，那他这一切就化为乌有，他本人就要遭到清算。最后我们再看看俄罗斯的口炮界的天花板，口炮一哥梅德韦杰夫再次咒骂普京梅德韦杰夫说墨索里尼和希特勒的下场给基辅政权敲响警钟。2月23日，这个梅德韦杰夫在他的电报频道发布的视频中表示，纳粹分子墨索里尼和希特勒的结局对基辅现政权具有警示意义。梅德韦杰夫说墨索里尼和希特勒的命运，以及后来那些被送上法庭、被定罪，并在许多情况下被苏联处决的人们命运都极具警示意义。他指出对部分现任乌克兰领导人而言，维持战事就是保住自身的政治生命，一旦战斗停止，他们最多只能逃往波兰、英国或其他某个边缘国家。梅德韦杰夫还补充道，而在最坏的情况下，他们可能会被自己人吊死在独立广场的某个角落。老规矩把这里面的基辅改成莫斯科，对吧？把泽连斯基改成普京，没有任何毛病反而显得更加这个贴切，这个原意符合这个语境。这就是梅德韦杰夫经常指桑骂槐，指着泽连斯基骂普京，惯用伎俩也就是说普京的下场和希特勒一样，要么是自己吊死，要么是被部下吊死。这就是梅德韦杰夫说的。我们一起期待着这一天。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